美丽的公鸡，啄木鸟飞来了。小青蛙蹦蹦跳跳的来了，站到板子前面。美丽的公鸡，有一只公鸡，自以为很美丽，整天得意洋洋地唱：公鸡，公鸡真美丽，大红冠子花外衣，金黄脚，要比漂亮我第一。这一天，公鸡吃得饱饱的，挺着胸，唱着歌，来到一棵大树下。他看见一只啄木鸟，说：长嘴巴的啄木鸟，我们比比谁美。对不起，老树生病了，我是他的医生，我要给他治病去。公鸡听了，唱着歌，大摇大摆地走了。公鸡来到一个火炉，他看见一只小蜜蜂，说：虎眼睛的小蜜蜂，我们比比谁美。蜜蜂说：对不起，果树开花了，我要采蜜去。公鸡听了，又唱着歌，大摇大摆地走了。公鸡走着走着，看见一只青蛙，说：大肚皮的青蛙，我们比比谁美。青蛙说：对不起，稻田里有害虫，我要捉虫去。公鸡见谁也不和它比美，只好往回走。回家的路上，公鸡碰到一匹老马，说：他伤心地问：老马伯伯，我和啄木鸟、蜜蜂、青蛙比美，可是他们为什么都不理我呢？老马说：因为他们知道美不美不能只看外表，
还要看能不能帮人们做事。公鸡听了很惭愧，从此以后他每天早上天不亮就喔喔喔地叫，一遍又一遍地催人们早起。